欢古典推理小说读者产生了一个莫名的冲击。为什么？古典解谜小说就如同我刚刚所说的，读者看完之后会安心入睡，你会放心的认为外头有一个大侦探、名侦探，哪怕他不如白罗有，第一他是一个虚构小说人，他可能是个警察，可能是个私家侦探，可能是一个保护我们的人，拨乱反正的力量，最后事件会被解决的，犯罪会被消弭的，凶手会被抓到的，欧洲的纷乱是可以解决的，但事与愿违。在一次大战、二次大战爆发之前，其实欧洲就已经，无论是巴干半岛也好，或是到了英国，英国跟整个英国在隔的一片海洋，跟欧洲本岛是有一段距离的。但它其实对于整个欧洲的政治力量、军事力量的发展都有很大的影响性。而这很大影响性就在他们一个为什么他们读推理小说，其实带着某一种中产阶级、受薪阶级。叫一般大众来更具教育水准、知识水平的这群人，他们跟推理小说的关联，你就如同去想、去回想福尔摩斯故事当中，其实最厉害的在英国来说最厉害的并不是福尔摩斯，而是福尔摩斯的哥哥。他的影响，无论是看现在演技，看过去的故事，他哥哥是英国的官员，重要的官员，英国的重要的军事政治的决策，多多少少都看到他哥哥的影子在里面，是个比弟弟福尔摩斯更聪明的家伙。所以在这中间，世界大战的爆发，其实撼动了英国的推理小说读者跟作者。他会发现，原来名侦探是假的。所以名侦探是假的是，在这一群优越的作家跟读者心目当中，我们是如同名侦探一般。就算我自己读小说。我可能没有办法在真凶揭露之前猜出或是推敲出真凶是谁，使用什么犯罪手法。可是读完以后，我就会跟他一样，然后会有这个影响，就是可能买一本语言学习书，买一本减肥书、健身书，然后你可能买以后几乎还没有翻几页，大家觉得说，自己身体有点比较健康，然后呢，我的外有能力增进。推理小说在那时候阅读是这种气氛。所以这个气氛的背后，它跟世界大战外头发生的纷扰。那时候笑说，英国的读者是一边读小说一边读空气的，他们心里头却在大胆的说，到底我现在只是一个鸵鸟心态在看小说而已嘛？他只是在一个虚构世界当中，他没有办法跟现实做对话。就过去我们这些基因。或许能够解决事情的能力，在这时候被戳破了。而戳破背后，刚刚讲的是一个比较英式的，我来讲美式的。美国更早把这个美好的推理想象给推翻了。虽然他们早期在20年代的时候也有过范达因，也有过艾伦这种英式的，有一个聪明的，像比如说范达因的小说里面，他里头侦探是个美术评论家，他认为犯罪就犹如他对于美术的评论一样。我可以从一幅画去看出那幅画的年代，那幅画的画质、它的风格、它的思想，以至于在那个时代的美术氛围，这样分析，就如同他看到一桩罪案的发生的时候，我可以看出里头的行凶手法，我可以看出凶手来的想什么，他想做什么，而我如何从一群人当中，他最知名的一个案子就是这里没错，应该是金丝雀杀人事件，他抓凶手。他把可能的嫌犯找在一起打牌。台湾的话，如果台湾作家写到，就一起打麻将嘛，拿下他的画面。那你可以从其他3个人的牌品去推测出这个人，就说他冒险性很强。这个人他相对很保守，不在100%成功机会之下，他不会赌牌。从这里头去探知他们的性格。接着去找出最有可能凶手，最有可能是凶手是谁？他心境非常的大胆，他愿意在侦探面前毫不掩饰他的面目，因为他觉得自傲到我那么完美的犯罪不会被抓到，用这种方法去抓人的。可是呢，在美国，同样他在外界的在一般人的生活当中，他面对到的是经济大萧条。
其实第一大萧条不是只有长期的萧条现象，如果各位前阵子印象深刻的话，从08年的金融海啸，美国也好，亚洲也好，薪资停滞，然后物价、房价高涨等等，但美国也就处在比现在的台湾、现在的世界，或是欧洲、欧债危机、希腊等等，你看到那个状况更惨烈，惨烈到什么呢？我简单用一句话来描述：惨烈到你或你的家人去当黑道、黑帮分子，我觉得不错，找到一个工作，你找到可以有自己的差事，哪怕去当黑帮，亡命之徒，犯法了，杀了人，无妨，你活得下来就好。在那时候是美国是那么残酷的一个世界的时候，到后来我们现在看到它是一个世界的秩序的维护者，世界大变。在20年代、30年代，美国是很不一样的。这张照片呢，是一部老电影，叫做《大明》的《League》大明里头，诺弗莱鲍嘉跟洛林白考的对手戏的一幕，那时候还是黑白电影。也因为如此，在那时候，如果你是个侦探，或者是警察也好，私下侦探也好，你碰到外面一群都是怕死，然后你要去问出，你要帮你的委托人问出说，我失踪没有跑哪去。搞不好被人家抓去当人口贩子，被人口贩子抓去当卖掉，我是喂食他毒品，我是个有钱人女人，我可以从他身上榨出很多钱来。这些事情在那应该挡人财路，你在影响别人，或者你在阻止别人赚钱，维持他的生计，你挡在我面前，我的拳头，我的一把枪。可以随时要了私家侦探的命，那个才是现实，那个才是当一个人动了杀机的时候，他不会去想到说，我从那个热带鱼身上去萃取他的毒素出来之后，然后偷偷砸到那个我想杀害的人，让他毒死。你想的是手边有块石头，有一把枪，把它投在他的身上，那是一个很冲动的、很现实的犯罪，可是犯罪完了以后，你会留在现场吗？不会嘛，你立马跑。美国那么大，跑得越远越好。所以这样的这个现实的犯罪情境这如果跟台湾相比的话，台湾情境怎么样？台湾情境是，我认识几个朋友，他说10之8九的死亡案件，他们调查的时候，通常找到的凶手都在哪里？都在自家的床上，或是那种喝酒醉了，意识不清楚，冲动伤害的人、打人、杀人之后，迷迷糊糊回家，然后警察去按门铃就抓到人。他的犯罪率或者那种破案率之高，谋杀率之低，但我后面会有一张图表让大家看一下美国的当下是这个样子，所以美国会告诉你，侦探干的事情是有生命危险的。我甚至是那种卑微的工作，为什么卑微的工作？你这样看，有事情不去找警察，或者找其他人什么意思？因为有些秘密是不能讲的，你可能本身就是有案底的、有问题的，你去找警察自投罗网。好，我可能不去找警察，是因为我有非常高的社会背景、社会地位，所以我去找警察的时候，这件事情如果被新闻媒体揭露出来的时候，多难干！我怎么是要怎么干？这种台面下的解决方式，告诉你，犯罪推理小说当它面对到现实的时候，你绝对不是那种很悠哉的抽着烟头。然后呢，警察让路，让你拿个放大镜在地上四处查看。到现在更不可能了 ，CSI 的人员，犯罪现场人员早就把你赶走。我有更科学的犯罪调查的方式，而且侦查不公开，我怎么可能把这些讯息告诉你呢？最后是告诉你这个案件破了，凶手抓到了，预计我们还在调查中，就这样两个结果。所以在那时候的虚构的小说跟现实世界的冲突跟对话，慢慢的它修正了小说里头，当然它还是会比较小说里头还是会比较戏剧化一些，比较角色不会死掉，他顶多被揍得很惨，之后回去告诉他的女伴说，隔天让我睡晚一点再起来吧，就这样子一个很潇洒的一句话。但除此之外，我们看到的小说发展在北欧的那个时候。我们一起想到北欧也面临到另外一个艰困的，大家可能现在会联想到，如果战场发生在欧洲，1次大战、2次大战，
二次大战战场后来到亚洲来到中国、日本。一次大战其实也对，二次大战其实也对北欧的推理小说造成很大影响，如同他们看到英美小说的发展。所以为什么我当然会在利用今天的前半段时间一直在讲英美的部分，是这些都成为后来的现在看到的后头一排书的这些作者，他们吸取的养分，吸取这些养分，使得他们去前头人走过路，我就在走。但他们是英国的故事，它是美国的故事，北欧的故事是什么？就如同我们现在也不用讲那么远，不要讲美国，讲台湾的故事是什么？华文的故事是什么？我的阅读经验里头，日本的故事是什么？所以北欧才会产生意义，所以犯罪推理小说才产生地域性的区别。而这地域性的区别，我们来看到，不只是小说本身发生而已，它其实慢慢的也从刚刚讲的地区性迈入了全球化跟跨界域。全球化怎么来的？虚构的现实前头所提的，比较是在小说跟读者的生活里头。读者生活里头不会只有阅读，不会只有看书嘛。读者生活里头还有更多的，我刚前头一开始提到的商业行为。这个商业行为在全球化的贸易底下就发生了。那所以全球化贸易，我先讲的更古早一点啊，怎样的古早法是唐朝时，中国的唐朝。我看唐朝有离宫案，宋朝有包公案，之后还有其他公案小说，那是中国的书写。而那时候呢，其实有一个荷兰的汉学家，就是虽然他不是美国的一份子，荷兰的汉学家，他来到了华文世界，他读汉字，他收集所以台湾曾有一间出版社去出了这个外交官的春宫图，他收春宫图他用中文去写了离宫案的故事，而且还是章回小说式的写。这个人叫高文培，是个荷兰汉学家，可是他书写的不是中国作家所写的离宫案故事结构，他心里头想的，他过去接受的训练就是那种西方来自逻辑思考的，从启蒙时代从黑暗时代跨到启蒙时代之后的逻辑思考的这样的一个架构来去写离宫案。所以其实在楼下图书馆，我让你看一下，楼下图书馆你记得到。而这一部分这样的一个全球化的影响，刚讲贸易，讲到文化，讲到唐朝，我再把它往前拉，往近几点拉，它开始跨界出去了。怎样跨界出去呢？这样子晚一点讲小说是个故事的载体，它借由印刷、白纸黑字的出来，然后让它开始有其他转换。广播剧，有人把这些长篇、短篇的小说变成广播剧，甚至做下来原创的广播剧剧本。开始里头有人开始演了嘛，有配音员开始去演这些故事角色，进入到电视的时代，黑白电视，进入到电影的时代，进入到游戏的时代，以及中间其实分叉出去的是漫画的时代。为什么拿这样找漫画呢？最近可能大家会听到一些什么复仇者联盟今年的蚁人它有一些美国漫画公司叫 Marvel， 神奇漫画 Marvel 公司，有另外一间。跟他相抗的叫 DC 知名的角色就是蝙蝠侠，就是超人但大家很多人可能不知道 DC 是怎么来的。DC 就是 Detective Comics DC 的简写。其实它一开始它是侦探漫画，被侦探漫画它塑造，这位是蝙蝠侠这位是谁呢？福尔摩斯。福尔摩斯在看什么？看 DC 漫画。然后蝙蝠侠告诉他，有一个旁边那种设计对白，蝙蝠侠对，看看我在这里。这个趣味是什么？因为蝙蝠侠当初被 DC 漫画公司定位成什么？定位成世界上最伟大侦探 ，Great Detective， 符合 DC 漫画。为什么？你会想想无论你看到的是 Nolan 的近几年这几部蝙蝠侠三部曲，或是在更早以前的电影。漫画故事里头，以及之后要有的蝙蝠侠大战超人的故事，蝙蝠侠他扮演的其实，在守护高谭市面对犯罪，
揪出诸如小丑、诸如双面人、诸如这些在高谭市作乱的坏蛋分子。请注意，笔幅下没有超，对，他不像超人，更不像绝大多数Marvel 世界里头，也不像绝大多数，现在我看到的比较多都是有超级英雄能力的人，他是个普通人。他白天或者在面罩摘除之外，有一个身份，大公司的高端，非常愉悦的大公司的老板，在私底下因为有钱嘛，多金公子，所以他有办法去做出那么多辅助他抓坏人的配备。可是配备之后，他还是靠哪个呢？还是靠着是侦探的角色去揪出凶手是谁，犯罪者是谁。然后一样回到我刚前头讲的，它就是一个拨乱反正的力量。而这拨乱反正的力量到了漫画世界当中，它当然会遇到更奇特的，比如说后面会再出现他的助手罗宾那个小孩子，以及毕竟是漫画嘛，所以漫画往下扎根的时候，它里头比较儿童化的那一面会跑出来。但实际上我们看到跨界娱乐，它的本质、它的根基还是犯罪推理。而这犯罪推理，如果各位在看《龙神女孩》的时候，比如说里面会讲到说，他们一个童书作家写的一个小说叫《长发皮皮》，长发皮皮也是我讲到的跨界娱乐出去的分支，进入到童书世界，进入到青少年阅读，甚至跨界是跨到有一年刚介绍艾伦坡，后来美国推理作家协会的最高荣誉，甚至说世界推理小说的最高荣誉，叫做艾伦坡奖。有一年里头的青少年的讲座，我忘记是入围还是最后得奖。作品叫做《哈利波特消失的密室》，就连其他类型都带进来了，科幻的奇幻的类型带进来了。所以这边的虚构与现实世界的冲突对话，不只是那残酷的现实面，也包括其他的故事发展。这其他故事发展使得漫画、小说、电影，甚至舞台剧，通通都结合在一起。所以这方这结合在一起之后，对于北欧的影响，北欧跟台湾有部分很相近，就是我们一直在接受外国主流、世界主流的资讯，所以这会变成这些创作者他们养分的来源。这些养分来源在后面我介绍的一些作家身份里头会再提到，所以在这样子的架构里面，我就要看出接下来到下一个主题想到的是阅读书写的地域性跟全球性，一个很 local 的，一个很 global 的。我就拿过去我常会提英美或欧美、日本或是台湾或是华文的推理小说，这中间有一些协作笔筒跟他们的传承创新。我拿这一部东野圭吾的《嫌疑犯 X 先生》的日本的厉害报，为什么特别提这部片子呢？是因为刚讲艾尔波奖，艾尔波奖在某一年年度最佳小说的入围作品当中，就有东野圭吾的这部作品。那东野呢，也算是现在台湾甚至整个亚洲地区华人地区销售最好的作家，尤其是如果我们有兴趣到图书馆也好，或者是像那个书店的排行榜也好，甚至我每个月都有在整理推理小说的出版资讯，写作能力、写作的动能。他出道到现在已经写超过60本长篇短篇小说，这样60部作品。然后呢，平均现在一年大概可以写2到3部作品的速度这样在出，更别讲说他几乎每一部作品都改编成了有电视剧、有电影然后电视剧还有不能说离谱但是那个是一个非常诡异的电视剧，是把东野圭吾的短篇小说重新串了一次的一个东野圭吾剧场，这类似这样的故事。它成为一个经济部，为什么成为经济部呢？不光是他的小说热卖，他的影剧有极高的收视率。它其实背后指引的一件事是，读者、观众、一般的大众喜欢这样的故事，需要这样的故事，以及他其实也不是一个自我重复度很高的作家的时候，他写出多元化的故事当中，比如说他会写核电议题，有些比较硬的核电议题，他可能写一个科学家，一个大学的理工科系的副教授。如何来去用他的科学脑袋办案，这样的一个科学推理，所以这样的一个写作系统里头，它还是承接着推理小说当中
解谜的那一部分。推理小说英文叫 mystery，mystery 它其实原意叫做神秘的事件嘛。那这神秘的事件，我们看到是当有一件事情发生了，你不知道从何而来，不知道要怎么解决的神秘事件出现了，后面你要去解开这个谜团的过程里头，它开始添加了不同的元素进去。不同的元素里头，像在这部里面，它添入一个元素是很多人看到小说或电影的中段之后才发现的，这基本上是个爱情故事，献身嘛，你为谁奉献牺牲？你为谁奉献？既然是个爱情故事，那爱情跟推理怎么结合在一起？这是段瑞文告诉你说，其实可以这样做，有这样的故事，只是没有人。也不是没有人讲嘛，没有人在这时候呈现给你，没有人让你知道说这故事有多么的有趣。而这样的一个地域性到了全球性，君先生就讲到的是，连美国的主流的推理书写都认同了这样的一个日本的，它本来应该是发生在这的故事，可是其他世界的故事你愿意看，也就如同北欧的推理小说。因为小说书写这些作家，他不会想到说，我是个北欧作家，我是个瑞典作家，那我这部作品是要写给台湾人看。不会，他也讲的是我写给当地的、我认识的、直接接触到的同个语种的读者。他有去影响到其他语种、其他国家的读者的魅力在哪里？北欧推理的魅力就在其中之一嘛。但也是日本或者说台湾华文推理小说创作里头，也都多多少少可以看得到的。而这看得到部分呢，还包括警察跟律法制度。曾经有位前辈提到，哪些国家有推理小说，跟哪些国家不会有推理小说。有推理小说国家基本上就是在警察跟律法制度健全的地方。没想到警察不会刑求或者警察不会吃案，或者说这中间没有太多的政治力干扰等等的。这样的一个警察跟律法制度，就以美国这个长寿影集，虽然这一阵子已经前几年被 CSI 打得很惨但在早期90年代初期的时候，它就有一个这样的影集叫 Law and Order 法律与秩序。台湾的译名过去曾经电视有播映过，叫做法网游龙。整出影集一集大概一集就讲一个故事，跟 CSI 有点像一集讲一个故事，可在整个45分钟的影集当中，前半段讲的是警察办案以这个系列来讲，这两个警察去办案，办了案子之后呢，抓到凶手。影集的后半段让地区的检察官，这两位检察官跟检察官处理，去让这个凶嫌在法庭上认罪，在法庭上定罪和认罪定罪。所以他遇到的是这个凶手有可能警察抓错了，有可能警察抓对人了，但是对方找了一个诉讼上面的程序问题，比如说证据不能用比如说哪些重要证人必须回避使得检察官在审理跟法官在法院跟辩方律师在攻法的时候，警察是无能为力的。不可能找到了决定性的证据，但是决定性证据在法官的心证，在被告人的心证，甚至辩方律师或是凶手、犯人去操控了陪审团。这一连串的，它其实讲的就是在这两人三角的工作共识里头，我们去追求正义，我们去追求真相，但不见得常常尽如人意。有些不见得尽如人意是，可能律法制度是有缺陷的。可能是现在外头的一些重要的事件冲击进来的时候，比如说另外一个不是罗老的，另外一个是洛神法网的影集，他就特别去强调说，法律制度并不是有缺陷，而是跟不上现代。比如说那时候的美国嬉皮风气、摇滚乐以及吸毒的风气是非常盛行的，法律只把这些给抓进了监牢里头。可是外面如何对应，让警方疲于奔命的这些犯罪事件，要如何抑制下来？这才是他们在影集当中要告诉大众的。比如说，他就告诉那时候的美国观众，其实现在有越来越多的未婚生子、堕胎的法律问题，它连带后面的人权问题等等，
他透过影集去把这个很地域性的，以至于到现在我们看到它是个全球性的问题。而这问题到底是不是问题，或只是我们用一个旧的观念来去对新的价值做判断的时候，在这些故事里头，推理小说推陈出新，它要触及的就光只是警察抓小偷、官兵抓强盗这样的一个正义两方、正恶二元明显的故事。所以这中间的变化也在后来的北欧推理小说当中，它等于一步到位。国外这些影集所诉说的故事，它在北欧的世界里头，直觉就去发现到说，对我们有哪些问题。所以我很直觉的，我用国外曾经写过的英美曾经写过的主流故事当中，我如法炮制之外，我更直接的点出这个问题。因为这些问题可能以英美的主流书写来说，它借由小说、借由影集去引发讨论。就如同我们现在看到很多社会事件在新闻上面讨论一样，说实在没有真正的对错，只在于如何的沟通跟理解到后头当有同样事情再发生的时候，我们该用什么方式去？我们该去遏制它吗？控制它吗？压抑它吗？还是有帮他做一个排气法，疏解他的压力之后，导成这社会的另外一种安定的稳定的力量？这是在近代的书写里头。慢慢的，你会从一个国家、一个区域、一个世界的书写扩及到其他地方去。而扩及到其他地方的这一点，我就拿日本的松本清张，刚刚提到松本清张作为例子，它会跟那个地方的社会文化、跟地理位置、历史文化的有非常大的关系。怎么说？松本清张在1957年写的作品，在1957年的日本推理小说，我就讲一个专业名词，叫本格派。什么叫本格派呢？本格在日本日语的用法上面，它的定义就是它是传统的，它是在小说的理解上是要符合逻辑推论的。本格派小说兴起到一个阶段之后，松本清张在1957年所写的作品，他开始去描述日本社会的变化。什么变化？1945年二战结束到1957年中间12年，年轻的一辈，或者说经历过战争的一辈，他面临到的是日本经济的崩坏、社会的崩坏的重新出发。而在重新出发当中，有非常多美国的影子在里头，美国的管制，然后以及日本跟美国之间的关系，以及日本跟政府跟国民之间的关系的重新爬出。他借由推理小说去书写。借由推理小说事件当中去讲出，日本的读者你不能再置身事外，你不能再只是被动的听政府怎么样告诉你做哪些事情，或是这些老一辈的成为政治世家的这些固有政治势力的治国。所以这样子一个针对着日本因为大战以后经济崛起，到了80年代、90年代。甚至放到了经济泡沫经济这段时间，经济影响到日本人的生活，他借由小说来去重新让读者找到自己身为日本人的定位，这是他特别的地方。那我们得很快再往下跳，讲到说，接下来就是谈北欧告诉英美主流书写的事情。这本是如果大家对于小说书写有兴趣的话，前阵子有几本书叫做《超棒小说这样写》，这是那个作家的另外一部作品叫《How to Write a Damn Good Mystery》，超棒推理小说这样写。如果讲到创作的话，推理叙事的架构推理叙事架构的跟随与建立，其实小说它有书写模式，这书写模式之外，它会跑出一些有趣的事情，比如说我刚刚前头讲到的谜团跟解，古典的解谜就是凶手抓到是结束了，可是现代的小说开始会告诉你，凶手抓到之后呢，凶手还发生什么事情？比如说他被关，或是他无罪释放，然后被害者发生什么事情？被害者的家属会发生什么事情？或者社会会因为这件犯罪事件发生了以后，产生哪些变化，以至于侦探的心理是会发生变化？所以你就看到说，为什么这些侦探会开始续集？有
家庭问题，然后甚至有了忧郁症，这在